这段时间哈，和大家烦恼哈，阿千玉对恁大家较歹势，对不起啊，因为我较冲动啊。这个时候不再生气，这个时候不再生气，哈哈哈哈哈哈，哈哈哈哈哈哈，哈哈哈哈哈。连千玉二十万交保又被带走，老婆娜美神也说个笑话，暗算神棍。他直接进去了，刷一排搜索票啦！直播主连千玉因为涉嫌 NFT 诈骗，9月6号被刑事局包鬼带走，并查扣大量名表、钻戒、iPhone， 经鉴定确认全是假货。放下家里人。7号凌晨，三名小弟前来办保，连同以20万元交保后，并未走出地检署，反而被刑事局人员转车带走。我又跳出来了，带回去了。我又跳出来了，带回去了。为什么要喝药呢？据了解，类似检察官下令，不希望连董继续在媒体前说话，要刑事局将人载到附近路口，让他搭乘计程车回家。那个 NFT 这批精品是假货吗？有没有话跟消费者说？而先前连千玉为了一条丝袜跟老婆娜美传出婚变。微微，你昨天出去的时候，爸爸有没有买一双袜子？丝袜？有。有还是没有？有对吧？给你的。当时啊，老婆呛下，这种心术不正的公众人物就是要公诸于世。反正啊，他还跟我借100万，要记得还我哟。我拜托你帮我还点100万，不是要你出来讲，没有必要、啊。后来呢，连董单方面宣称夫妻已经和好，婚姻危机解除。9月5号还晒照耍恩爱，谢谢老婆买一件白色牛仔裤给我。哎，难道娜美是在说海水退了就知道谁没穿裤子吗？啊，连董一次代记，他便发文表示说个笑话，有家人非常迷信，但由于尊重个人信仰，我从来不去批评。但神明啊跟神棍说他老婆外面有男人，然后他今年要走大运赚大钱，现在看来怎么觉得有点讽刺呀。只不过该文只闪现3分钟，娜美就删文了，虽然没有指名道姓，但用膝盖想也了解说的究竟是哪位啦。家务事拿出来讲不好看好吗？我都让你什么都让你什么都配合你懂吗？都我的错。这9年来要买宾士买宾士，买豪宅买豪宅，买什么都给他。我讲句实在话，我都觉得甘之如饴，我都愿意付出。你有多少大家自己看一下，个十百千万十万百万懂吗？这不是我的户头，他的户头，他的户头，懂吗？我来来去去的钱，每个月都好几千，最少好几千，最少好几千万。那100万，他随时可以自己去领。他不开心，我做到他满意为止，我就尊重他。他不喜欢，我就做到他满意为止。啊，至于离婚不可能，好、啊，要找律师，我可以找一狗票律师出来走法条，懂吗？走信托，在信托多少钱？几千万信托下去，我跟你讲，他离不成了、啊，因为我已经照顾成这样，已经。没有话讲，要知道，恩爱是假的。